是努拉米奈姆，来自新疆喀什。去年3月份在政府的帮助下来到乌鲁木齐，现在在可爱新疆4年当一名服务员。现在我给大家参观一下我们餐厅，跟我走吧。你们看，这是我家乡喀什古城，是不是很漂亮呀？走，我带你们去看看别的。现在我生活这是姑娘居包厢，姑娘居是哈萨克斯一特色。现在我们看到是刀郎包厢，刀郎是维吾尔族的一种舞蹈。这边是开放式厨房，新疆很大，你来这里你想吃的都能吃上。菜单先看一下。这是我朋友迪达尔，平时我休息的时候，我们也一起来这里逛街。来这里马上1年了，乌鲁木齐相比于喀什更有活力，年轻人也更多。我也认识了很多新朋友，讲了不少见识。未来是未知的，但我们现在那么年轻，只要努力，总不会太差。